位伫台南北门七股甲安南区是红葱头主要的产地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侪餐厅对着红葱头的需求变少，加上民众种植的面积大，造成红葱头的价销大落，农民根本就收无够工。青葱吼，乌来遐的青葱吼，规丛挂尾、挂头、挂茎，安尼去园仔收的时阵，搁一斤带30几箍啦。结果红葱头一个量栽较量栽较济尔，今年拄碰到疫情的问题。碰到疫情的问题，疫情啊，销量，嘿啊，销量哪无好去？因本地咧头啊吼，过年前吼，疫情未严重的时阵吼，价销阁袂歹啦，阁伫咧16、17箍遐啦。但是你即摆疫情一个压起来的时阵吼，大家都唔敢买啦，烦恼都唔敢买，拢市场拢无销伊啊啦。透过农民甲立委陈廷辉以及议长郭信良来顶情，民意代表上往邀请农粮署的官员前往会勘，希望农委会爱专案来收购，或者是现金补贴，至少爱互农民会用保本。去年到今嘛吼，大家的需求吼足少。因为咱的餐厅的使用率那就变少啊，所以变成讲大家的这个收工的意愿都无悬，尤其加工厂所以整个价销拢崩盘是毋是对咱的这个合作社，也是咱的加工厂来做补贴来进行收工？尤其咱一定爱有档口，要安怎甲遮的调节好势，甚至来甲整个的价销爱友好，会当符合着农民的成本。你若农民的成本无够，根本农民都无要收啊。希望农委会呢，那个2个政策哦，第一个是不是可以那专案来收购加速来收购？第二个就是我们用现金补贴的方式。那现金补贴方式呢有2种，第一个是直接到农民，一个是从加工所。那农民希望是能够直接向农民这边，让他们都不无小补，那能尽快呢。来完成这项动作，让农民呢，唔通进来，就讲心肝碰来碰啦，一当的新乐拢投注伫遮，结果进我无人要来买。对此，农粮署南区副分署长黄宜仁表示，目前已经启动第一步的收购加工的运费补贴，未来会搁再媒合合作社做回来收购。就在过年前，我们就已经有开启了第一部分的收购加工的一个运费补贴，那每公斤是3块钱哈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接下来会继续持续去做，因为原来规划是200公吨，那现在实际上已经收到260几公吨，那目标会再往上面增加。另外一个，在之前我们有先媒合了2家合作社厂，他们有进场。那在过年前跟昨天、前天，我们其实就已经有另外在媒合2家的一个合作社，那包含了加州跟嘉泉，那他们也很愿意下来这一边做收购。那至于价格的部分，我们会希望他们在尽量的符合农民的需求，但是因为这是一个商业机制，我们不便于介入他们的一个价格谈判。看到这一大片的红葱头，因为价销无好，真侪农民拢无愿意来采收，放咧趴园。议长表示，对去年底放到农历年过后，一寡红葱头根本就拢出青，造成葱头愈来愈细。议长表示，除了补贴运费、加工收购以外，希望政府嘛要来严查，是毋是有生理人联合垄断，故意来压价价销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